如果不是有视频为证，黄晓明究竟还要被蓝台冤枉多久？2017年跑男某期节目中，按照节目组的规则，成员需要进行速度的比拼，起初大部分的成员都纷纷挑战失败，而当团宠杨颖上场后却险些发生意外。要知道，彼时的杨颖刚刚生完宝宝回归，身体还没有恢复，但为了能赢，她还是咬着牙挑战极限，结果也可想而知，杨颖不仅失败了，而且还被大球狠狠地压在身上。虽然节目组对外表示这个大球是由泡沫所做的，但看这个大球的体积也知道不轻，但为了后期，为了表示没事，故意在杨颖摔倒的时候配文称萌妹平地摔。但或许很多人不知道的是，据说为此其老公黄晓明还专门大闹蓝台，将节目组的工作人员给训斥了一顿，原因则是杨颖受伤了。但在节目组后期剪辑中，杨颖并没有任何受伤的镜头，所以黄晓明也被冠上了耍大牌的称号，而且还有不少网友都质疑他们两口子真正的人品。为此黄晓明也一直没有做出任何的回应，但直到前段时间，一则关于当时现场真实画面的视频遭到了曝光。只见杨颖被大球正面袭击后，狠狠地直接摔在了地上，久久不能起身，而且据说其手部也留下了永久性的伤害。世人这才明白，原来大家都错怪黄晓明了。其实在跑男节目中，除了杨颖之外，就连赵丽颖都差点丧命于蓝台。当时赵丽颖只是一个新人，在参加节目时就表示过自己怕水，不料节目组还是安排了水上的游戏。赵丽颖为了不耽误进度，还是选择亲自上场，不料就在其落水期间，不管如何的呼救都没有一个人过去救她，最终游戏结束了，众人才将赵丽颖扶上岸。由此可见，蓝台当年究竟干了多少荒唐事，难怪黄晓明会如此生气。不过别看他如此维护杨颖，二人却还是走到了离婚的地步，如今他们之间的差距更是无法言喻。仅仅离婚一年半，黄晓明与杨颖的人生差距却已经出来了。2022年1月28日，黄晓明与杨颖分别在社交平台上官宣了离婚的消息。此消息已经曝光后，立马震惊了众多网友。不过最让人震惊的还是他们离婚一年半后的差距，因为离婚之后的黄晓明仿佛像是变了一个人，重新赢得了公众对他的关注以及喜爱。而他所拍摄的影视作品都十分的火爆，而且黄晓明如今也经常参加综艺，吸引了很多路人粉。也正是因为如此，黄晓明的事业再次翻红。与黄晓明一路飙升不同的是，杨颖却迎来了他最艰难的时期，因为其演技的问题受到了娱乐圈的冷落，所以他根本没有任何可以拿得出手的作品。而原本以他为团宠的跑男，也在新人的加入下，杨颖逐渐没了镜头，如今也只能依靠代言和一点少的可怜的时尚资源来维持生计。甚至为了能在综艺节目中多蹭到一点镜头，杨颖还为后辈艺人半跪着端茶提水果。遥想当初，在黄晓明这棵大树的庇护下，杨颖可谓是人人敬仰的存在，拍戏都可以不用去现场，只需要导演后期抠图即可。而且在时尚资源都以签约杨颖这个代言人而十分的高傲，但如今随着与黄晓明离婚，这些待遇都已经不复存在了。不知道如今跌落谷底的杨颖心里是否后悔提出离婚呢？黄晓明豪宅内景罕见曝光，古董级别的紫砂壶摆满墙，客厅面积像操场。前段时间，一则关于黄晓明与友人在家中喝茶的视频瞬间刷爆网络。只见黄晓明撑在桌上，正在看自己的电视剧，但真正吸引人注意的还是其身后的那一面摆满紫砂壶的墙。只见他们每个都用十分高级的盒子收藏着，一看就是古董级别的藏品。或许很多人不知道，紫砂壶这种东西一旦上升到了藏品级别，价值十分不菲。杨子就专门在家建了一个紫砂壶的博物馆，里面的藏品价值轻松上亿。而黄晓明收藏的虽然不如杨子多，但价值也丝毫不逊色。不仅如此，这则视频也曝光了黄晓明家究竟有多大，隔着好几十米看电视，可见其客厅的面积相当于一个室内的小型体育场了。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这栋豪宅只是黄晓明众多豪宅中最不起眼的一套罢了，毕竟人家连眼都不眨的就直接在青岛老家购买了一套价值上亿的豪宅，是一栋位于海边的复式别墅，整体都是欧式建筑风格，十分的奢华高档，而且还配有私家泳池。但这也不禁让人好奇，黄晓明不就是一个演员，为何会如此有钱呢？其实这与人家强大的吸金能力脱不了干系。黄晓明的亿万身家不单单是靠拍影视剧、广告、代言等等才攒下的，黄晓明还十分懂得理财，什么红酒收藏等等他都有投资。早在2009年，黄晓明便开始了投资，540万买下华谊的180万股，等其成功上市时，黄晓明的身家飙升1亿。而且黄晓明还与曾志伟等人共同创办了某高尔夫俱乐部，如今在全国已经有了几十家的连锁店，平时还有很多明星光顾。不仅如此，黄晓明还进入了金融圈，与任泉等人成立
立了某风险投资公司，如今也是赚得盆满钵满。但值得一提的是，黄晓明虽然如此有钱，但人家却从来不乱花，反而还十分热衷于公益。只要是在国家有灾难时，黄晓明不仅捐款捐物，而且还总是积极地冲在一线，所以也就不难理解黄晓明为何会排在中国慈善名人榜第一位了。毕竟人家是实至名归。虽然与杨颖结婚后，黄晓明陷入了一段低谷期，但人家如今已经走了出来，而且还成功去游，再次翻红。不得不说，这才是真正的名人榜样。你们觉得对吗？